今晚心慌的厉害，总觉着家里要出事，实在放心不下，就跟掌柜告假回来了。一见院中站着陌生老道，又见磨盘被挪开，他立刻知道出了事。秀兰把福辉的事说了，大勇皱眉思索，忽然一拍腿：“媳妇，你还记得城东那个也卖豆腐的孙掌柜吗？2个月前，他不是特地跑来问你怎么做豆腐，还在磨盘跟前转悠了好一阵子。”这一提，秀兰顿时想起来了。那孙掌柜也做豆腐生意，但手艺不如他，买的人少。本来2家各做各的，井水不犯河水。可这半年来，连城东都有不少人绕远来买秀兰的豆腐，孙掌柜的生意便更差了。2个月前，他上门讨教，秀兰觉得人家肯学是好事，就大方地说了些窍门。临走时，孙掌柜确实在磨盘旁驻足了许久，当时秀兰没在意，现在回想，确实可疑。2口子又气又疑。